挺有意思。就是，但是我晚上可以带人回来呀。哎呀，要天黑了，天天吧。早三祝他爸比喝酒香，拉倒吧，喝不过去。昨晚没带，没。昨晚就简单的聊了一聊，没有什么进展，没有成果。可别找三猪了，就这两天看看能不能想法研究个四五六七八猪吧。这里真的好无聊呀，出去也无聊呀，出去那几条街都逛烂了，有什么好逛的？翻来覆去那几条街。喝酒去啊？你喝酒不得花钱吗？喝酒那玩意儿，哪有钱？啥家庭？一百不够啊，一百肯定是不够的。走啊，出去溜达溜达。走吧，没啥好溜达的。哎呀，上四街去溜达溜达吧。自从来了尼泊尔，还没去过四街，去看看我们曾经战斗过的地方。夜总会，我操！你可拉鸡倒吧！我趁几个逼钱。夜总会，你都给我整不会了。